敬我们的长官贵宾能够稍微留步。一看到毛小孩，总统眼神发亮，和农委会主委陈吉仲一起蹲下来，又抱又摸狗狗，两人近距离接触，全程口罩得戴紧紧，因为陈吉仲和确诊足迹重叠，现在还在自主管理期间。主委跟确诊者足迹有重叠，总统会担心吗？我个人健康状况非常的好，因为正卡囡仔，所以身体应该拢足好。主委快筛是阴性，但或许也是国内疫情又烧起来。明明是文总活动，总统特别在喊话，请大家这几天许多县市都有新增本土案例，面对疫情，请大家戒慎，不恐慌。疫情伤脑筋，恐怕还有这件事也会。小麦价格涨，陈吉仲说那可以吃炒饭，引来批评是现代版晋惠帝吗？我整个出生的背景就跟一般的社会大众一样，我在台北也是一样的，拢是吃自助餐，无就吃米搭。但就连同党的议员王世坚也批说，农委会不是应该提解决办法，小麦涨吃别的，这还要你说吗？扭曲都没关系，被批评也没关系，被骂也都没关系，只要所有全国消费者记得这时候，那都吃我们的国产的农产品。广州炒饭，我们的饭团有各式各样的饭团，我们的烩饭，我们的盖饭，我们的肉掌，我们的米粉，我们的卤肉饭等，这些都是消费者非常喜欢的。主委成了台湾米食小吃代言人。TVBS 吴奎、林一杰、李宗海 SNG 小组台北报道。想扩大国际视野，掌握趋势，请订阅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记得要开启小铃铛哦。